有啊有啊，我可以把这边学到的新闻的专业精神，还有就是在这里获得最多的视觉化的新媒体的东西带回去。台湾人要对自己有信心。因为我们相比起在大陆的高校念书来讲，我们算是一个跨文化的学历或者跨文化的体验。台湾的大学有没有？我觉得应该是有加分啊，毕竟能够来台湾的还只是少数的一些人。觉得要看以后要是进哪里，而且第一批的毕业生还没有正式毕业，所以以后趋势怎么样，我现在还不是很清楚。个人经验觉得就没有加分啊，就一般就跟学弟妹讲啊，这边环境其实真的很恶劣，那但是可以学到很多东西。但你想明白，就是回去之后其实学历也没什么用。